今天接到一台小七无服务，正在搜索，没有基带啊，开始维修。咱们开始把手机拆开啊，把主板拿下。咱们开始给基带电源拿下。基带电源已经拆下，咱们把主板接地点刮开，涂上锡，开始装基带电源。开始装基带电源，基带电源已经装好，开始装机测试。开机测试已经 OK 了啊，显示中国移动4G 了。喜欢的留下，双击关注。